黑哥，那有个人，如果今天你能让他把这个生笋给吃下去，晚上我给你备一个神秘大礼。你说的哈？我说的。行，走。哎，哥们儿，来，我们现在做一个挑战，只要你1分钟之内把生笋吃下去，可以帮你完成任何一个愿望。你这人不大个不高，口技比谁都大的。不是，咋证明你这个有这个实力？你看我那个身主，这个假了呗？我们从来不带假货，最起码也是个铜的啊。这是金的，正儿八经金的，把我绕歪了。说实话，只要你1分钟之内，只要能吃完，你看我能不能帮你完成愿望都行了。咋证明啊？我看看之前成过的案子。这样吧，我让你看一下我的余额，行吗？确实有这个彩礼啊！我跟你说了，从来不骗人。有额度限制没？额度限制？钱有，必须得是接近现实点的。你不能说我想要那个飞机大炮的啥的，我不能给你花完，但是我能给你花1/3，3分之一也管啊，那行吗？1分钟吃完？对，1分钟之内吃完。那自己能吃完不？如果你要是满足我一个愿望，我也能吃完1分钟。吃不完有啥损失不？没什么损失，吃不完我还可以给你发个小红包，一个安慰奖。那我挑战一下，来吧，吃吧，开始你的表演。多少钱了？哥，你忘了削皮了。行，兄弟，你说吧，你啥愿望？Later。我愿望很简单，买一个空调就行了。就简单的一个空调。啥叫简单的一个空调？你要不给我买空调，我告诉你，今天我必须曝光你，举报你，欺骗我，抓你。行，兄弟，你那个空调我可以帮你完成，你也可以打假我，但是我所说的都是实事，都是真事，真事假事看结果。那行，我空调呢？那现在去买，行吗？走吧，兄弟。耶，哥，干啥？这个店看着你可不小啊，卖的可能不便宜啊。没事，兄弟，今天全场消费我买单，行吗？不让你掏任何1分钱，可以吧？你好，欢迎光临。咱这边有没有空调？咱有没有那种比较不怎么耗电的那种？那你看这个行不行？我们再商量一下啊。这个空调呢是稍微价格有点高，买个稍微便宜点的就行了。没事，都看这个都行，关键是省电，你知道吧？其实功效都一样。说了可以帮你完成任何一个愿望，是。但是你为什么要选择要买空调呢？这个空调说实话，我不是为自己而要啊，我是为我妈妈要的，因为我是将近一个30的人了，家也没有成，然后事业也没有什么，然后跟单亲家庭类似于，然后我妈从小辛辛苦苦把我拉长大，从来都没有享过一天福，然后。今年这个夏天特别热，我在外面打工都有点受不了，所以说想回来给我妈买一个空调，然后稍微让我妈生活过得好一点，然后稍微能享受一点点，因为怎么说呢，还是希望我妈能够好一点。行，兄弟，这个空调确实有点贵哥。没事，我都相中这个了，都买这个，为了你这份孝心，今天不管多少钱我都给你买。对了，家里有没有那个冰箱？有，还时间稍微有点久，有个5、6年了，还能用哥。没事，还能再看看有没有冰箱。走，看看冰箱去，行吗？好。那你们这可以送货吗？送货免费安装。那行，那在哪里付钱？咱们前台付钱。在家一定要看好你的手机，他到时候安装师傅去了会给你打电话，行吗，兄弟？每个人的事业也不会是一帆风顺的，但是我们一定要孝顺我们自己的父母，为你这份孝心点赞。